不断去找我，真的是很感动啊！来，那各位哈、啊，我们呢跟来来出来就是要特别，我们不像普通旅游团就这么吃吃饭就算了，对不对？我们这个升等的餐，各位不要偷偷看一下，门口外面两边排多少韩国人要进来吃啊，对不对？所以真的是浪费那个什么很多心思，让各位抢到这个餐厅包场。那既然我们现在包场了，我们一边吃没关系，嘴巴不要停，啊一边吃。刚刚每个人是不是都有拿到一张这个？你说的是什么？老学生的这个不要躲避，有没有？你出去打。好，来，今天第三天的早上去买化妆品，有没有不小心把钱花完的？啊！很漂亮的手机。哦，你看你很漂亮。现在老板家嘛，等一下，专属老学生苹果卡，先连线两条线的，我们会送奖品，直接送奖金，你够了吧？所以等一下，我们先两条线的就获奖，好不好？全场幸运的，我们取一位，在中间这个格子黑色字体的老先生是送给各位的，啊，这个不要，好吧，这个不要。等一下呢，我们运用一点方式，如果你有被抽到这个格子，你就把它卷起来，啊，卷起来，不可以把它撕掉哦，因为我们要证明，要最后要验证，好吧，要验证。好，那我们的签筒现在准备要丢进去了，很多内容哦。那边一边吃一边来看一下我们里面的内容啊，然后你可以有一些小惊喜哦，有些人会有些小惊喜、啊。哎，我用笔，哎哎，拿好，我拿笔。这张是熬汤粥，熬汤粥啊，熬汤粥来有正的内容哦，准备啊，来来来，大家举起来啊。好，那我们第三张就邀请我们这次辛苦的 HR 们啊，来帮我们一起搓啊，你不要想你你手上你先搓一张，对。所以这个前面，来第三张，第三张。第三张是板娘好美丽。板娘好美丽，好，已经抽出三张了。好，再来我们请我们的米粒，米粒来，米粒帮我抽一张。我们抽出一个米粒好美丽，哎，刚刚有三个了。好，来米粒抽到的是五星子汤。什么？仔细看啊。有用红色的字写到现场的、哦、好，有随机抽选，看谁来抽，来，来，你帮我抽一张，好，来，这一张是地中海顶级乌鱼，好，地中海顶级野生乌鱼池，哦，有人抽到，来，有没有抽到乌鱼池？有啊，谁抽乌鱼池？好，来，我给你抽，我给你抽，都没有吗？买把冰果。没关系，随机的，随机的，随机的。来，他抽到的是熬鸡精暖浆口味。熬鸡精暖浆口味，来，有没有人点一条了？没有，没有。多安慰啊！中奖了。我们请远方的伙伴来抽一张好了，好，他抽，好，他抽到的是鲜炖燕窝，鲜炖燕窝，哇，来，有人中燕窝的吗？刚刚这个有的，啊，来，那我来让你抽一下，阿秋，阿秋，我来让你抽一下，来，阿秋，阿秋，来，厂长抽到的是亮晶鸡。亮晶晶，哦，亮晶晶，好，来，有没有人连一条线的？有，有，啊，你冷静，我们随机，看看有没有机会自由，你今天一条线的，这么厉害，真的假的？来，这个是美颜影经典原味，美颜影经典原味，已经有人听到了嘞。已经有人听牌了，两条线听牌的哦，还有没有两条线听牌的？有，啊，来，那随机，那给你，来，小张，你听什么？好吧，来，再讲一下，来，两位得到现金15000元。
一次够不够？不够是不是？好，第二回合开始。来，第二回合呢？怎么玩？怎么玩？超级衰衰乐。什么叫超级衰衰乐？听好了，我抽一张，然后呢念出来，你这张单子上有的，你就丧失资格，就淘汰，懂吗？随机第一张，好了，你一直跑出来找我，给你抽一张来。来，好，大。突然变大了，对。什么摸一下？摸纸啊，哎，摸纸啊，好来抽到的是美颜与漫见美。来，你的纸上有美颜与漫见美了，恭喜你，可以乖乖吃饭了。你看，你们吃饭吗？Thank you.
我一样，后面先。人家不给，打不是吗？